我们第一天送福哥回来，刚到家。嗯，福哥现在看起来蛮安静的，他有点想睡。想睡了是不是？好啊，把他放出来吧，看他会不会紧张。哇！让他自己决定要不要出来。他在探索。悠悠，你后退好了，让他自己走出来看看。他想出来就出来，我们不勉强他。因为现在这是他的新家，所以他可能还在熟悉。熟悉，所以你看他现在不太敢出来。哎，要出来，要出来了！哎，东张西望，好笑。出来，出来了！又回去了。我出来了，我又回去了。你在跳恰恰吗？福哥，这就是你的家咯。还能需要一点时间。福哥可以出来咯。应该是因为那个棉被让他觉得温暖。门已经开咯。哎，你想睡啦？眼睛眯眯的。你看，我们帮你准备的超级豪华，你的别墅已经在那边等你了。还不赶快出来。出来嘛！他好像因为那个棉被太温暖了。好吧，那我们先离开好了，让他自己出来。好。原来你只是换个姿势躺在那里而已。出来嘛，出来玩啊！出来玩嘛，好不好？你的睡觉是在这里哦。等福哥出来，等到都睡着了。他们两位干脆打起牌了，等福哥出来。福哥出来嘛！你挣很多吗？他们无聊到都在打牌了耶！快点出来好吗？就在我们在弄晚餐的时候，福哥一直不出来，突然间他就出来了。福哥，所以是闻到味道你才出来是吗？好吧，那我们先吃饭吧。哦，等了两个小时多了，他都不出来，现在才出来。果然是肚子饿了，现在吃的好香哦。这是来我们家的第一餐，我给你特制的，有干粮，有湿粮。不知道您是喜欢吃干的还是湿的呢？福哥好像比较喜欢吃罐罐耶，干粮还剩一些，可是罐头快被他吃完了。希望你不要是挑食咯，全部把它吃光。我看你吃真疗愈。
哥现在适应的可真好。哥，哼怎么那么爱钻这里啊？只给40克好像不太够，那真的食量蛮大的。来我们家快一个月，长了快0.5公斤。下礼拜要打第二剂疫苗了。看你吃真的很好吃哎，我肚子也饿了。吃这个鸡肉丝泥，有带点丝状。看来蛮捧场的。他特别喜欢吃罐头。福哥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，福哥？好吃吗？你快把它吃完了耶！今天吃的是鸡肉口味的，你还满意吗？吃饱了再洗脸。哇，洗得好彻底哦！他每次洗脸都要洗5分钟以上。你要洗多久啊？你洗到眼睛都眯着了，想睡了吗？怎么变趴着洗了呢？哇，你洗得好彻底哦！你是要把你的毛全部都舔掉吗？看你舔成这样，你也帮我舔好不好？哦，好痒哦！快啦，你来帮我洗一下好不好？好吗？啊，你舔得好痒哦！好了，不打扰你洗澡。哦，你洗澡真的洗很久哎，每次都要这样子舔舔舔，超过5分钟。
感觉出来你已经眼睛快张不开了，那你就睡一会吧，好，赶快睡。他特别喜欢被摸下巴，他摸下巴后眼睛就眯成一条线，然后整个就很陶醉，很陶醉，很舒服的感觉。你看这个表情，我们全部人看着一只猫，它感觉很舒服。它感觉很舒服啊。睡到翻肚了，好舒服哦！连肚子也让我们翻。自己脚开开。自己脚开开，哦。有没有这么享受？脚开开叫我爸摸摸。摸他的肥肚。舒服吗？舒服啊！你看他眼神。他快睡着了，很享受表情。刚才想说让他自己睡一下，回个神，他居然翻肚睡了，这到底有多放松啊？整个肚子就这样躺着，这是学人类在睡觉吗？看整个肚子，哦，任我摸。拍谁拍谁，啊！你继续睡，继续睡，不摸你了。招财猫，喵喵。好了好了，不吵你了，你继续睡了哈。福哥，我们来玩你丢我捡的游戏，这条鱼你的最爱，快点准备喽，出发。福哥回来，丢过来，这边这边，来爸爸这里，快，哎，很棒很棒很棒，来我这，哎，这边啦，他跑掉了，他跑到角落，这边这边这边，快点快点，回来爸爸这 ，Hello Hello Hello， 哎，这是最后一次了，你最爱的鱼，快点。我丢过去，等一下要捡过来哦，知道吗？一二三 ，Go！ 快，福哥，拿回来，福哥来，快，这边。哎哎哎哎哎，你怎么不照剧本走？要咬着他啊！哇，他不听话了。哇，才玩三次而已，就不玩了。好，过来，嗯，很棒 ，Come on，Come on， 来，宝宝这里，哎，嗯，又被别的东西吸引了。最后，如果你也喜欢福哥可爱的模样，请订阅我们频道，并持续关注我们的内容哦。我会不定期更新福哥的状态，用影像记录他的成长过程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拜拜。